去这个酒店，我看他怎么跟我解释。先冷静一下，别着急啊，冷静冷静，先别急，先别着急啊。你看是这样吗，哥们？是的，是的。是这个吧？对，就这个。走啊！不是这个吗？我以为。钱没了再赚嘛，又不是什么大事。我有你就够了。我要的爱只在你身上存在，要不是你不会哭得笑得傻得像小孩。在一起不简单，别轻易说分开。 你给的爱都变成我的。当初非要跟着那穷小子，现在变成这样，都是他自找的。哎，这就是你想要的生活？今天你生日。 这就是他说的对你好，我就问你最后一句，后不后悔？其实这一年我也想清楚了，就害怕，好久了。你带我来这儿干嘛呀？ 倒是不耽误自己吃饭，都到饭点了，连个电话都没有。哥，你还知道我是你哥呀？跟他在一起，我不后悔。你傻不傻呀？你看他把你骗得一愣一愣的。他对我怎么样？ 心里直清爽。哎，对了，小李，你不是应该这两天就回吗？这不是媳妇过生日吗？就提前回来陪陪她。你看看你这红血丝，你得多注意点啊。嗨，没事儿。哎，对了，姐，你给加个鸡腿吧，涵涵爱吃。涵涵呀，是真有福气啊，有你这么好的对象。<笑>我才是真的有福气，能娶到涵涵这样的对象，她为了我背井离乡。 身边连个亲人都没有，我一定得混出个样子来，让他能在梁家面前挺直腰杆。跟着他，我不觉得苦。
因为他把自己最好的都给我了。可是你这是在赌啊，他以后混成什么样你能知道吗？万一他要一辈子都翻不了身，你把自己都赔进去了。输就输呗，再说人生哪有一直赢的呢？而且我觉得我可能也输不了。哥，你回去吧，告诉爸妈过得很好，不用担心。王哥，哎，媳妇儿，生日快乐！你不是很想吃这家吗？你跑车时间那么紧，你还跑那么远买这些干啥啊？我媳妇儿爱吃啊。这结婚过日子啊，有钱有有钱的过法，没钱有没钱的过法，只要两个人的心靠在一起，这日子绝对会越来越幸福。走吧。